哦，悠悠和朋友们在一起搭建积木城堡。你好，悠悠。嗨。你好，艾莉。你好，巴托。接得好，艾莉。大家分工协作，搭建这个城堡。哦，巴托怎么了？悠悠，他为什么发出这样可笑的声音？谁能告诉悠悠他们巴托到底是怎么了？打嗝，他在打嗝。没错，巴托在打嗝。打嗝？别担心，巴托，打嗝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不过那的确挺烦人的。你想不想治好打嗝，巴托？我们大家一起想想，有什么办法能够帮助巴托？哦，艾莉好像有了主意。哦，艾莉在做什么？哦，艾莉想让巴托憋口气。这个主意不错，艾莉，你想试试吗，巴托 ？No。好，巴托，深吸一口气，数到3。1、2、3，做得不错，巴托，就是这样。哦，天哪！可是这个主意看上去还是挺好的呀。哦，你也有主意了，悠悠。悠悠在做什么呢？哦，我明白了，你想让巴托头朝下倒立治打嗝。好，你认为怎么样，巴托？你想试试吗？听我说，我觉得这次应该能行。哦，这个主意看上去也还不错，悠悠。你在做什么，艾莉？你认为单脚跳能够治好打嗝吗？你认为怎么样，巴托？这个样子看上去有点傻乎乎的，但是没准有用。如果大家都和巴托一样单脚跳的话，他可能会感觉好一点。试试总没错。哦，悠悠在做什么呢？他在憋气、倒立，然后单脚跳。哈哈哈，你认为怎么样，巴托？
过来，悠悠，让巴托先忙吧。我倒是知道有个好办法能治好他的打嗝，吓他一跳，趁巴托不注意的时候去吓他一跳，让人吓一跳能治好打嗝。比如说，跑到他的背后大喊一声“蹦”。哦，不，回来！要趁着巴托不注意的时候吓唬他，要真正的吓他一跳。哦，藏起来，好主意！悠悠，刚才怎么没想到呢？我有个新主意，你们大家为什么不帮悠悠和艾莉一起喊“蹦”呢？好吧，我数3下，所有人都喊“蹦”，准备，1、2、3，蹦！哦，我们的喊声没有吓着他，不过城堡却摇晃起来了，就在巴托的身后。巴托，当心！不打嗝呢？起作用了，大家都吓了一跳，倒把巴托的打嗝治好了。齐心协力，太棒了，悠悠，太棒了！打嗝，再见。哦不，现在轮我了。下集见。